好，那就我们看到这个题目，题目说在竖线上现在有 A、B、C 这3个点，分别是-9、1跟11。那这时候呢，它以 C 点当做新的原点。好，它以AB 线段的2倍去作为新的单位场。最后他问你 A 点的坐标是多少？好了，这个题目它是一个国一的题目，竖线的时候有教过。好，这时候我们来复习一下。这个题目只需要这个观念，坐标会等于距离去除以单位场，有没有问题？那其实答案就出来了，有没有问题？然后他还把它换成新的原点。好，所以这时候呢，来第一步，先把 C 当作新的原点，所以很明显这是0的呢，对吧？那每一个点是不是都要减掉多少？来 ，C 是不是从11变成0，所以是减11，对吧？所以每一个点是不是都要减11？可以吧？好，所以很明显这个地方变多少？来，我们先把它做移动，好，所以每一个都减11，所以很明显这个地方是-10，这地方是-11，这地方是-20。第一步是不是这样？对吧？好，那这时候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之后它以 AB 线段，AB 线段是在这个地方，所以 AB 线段它的距离会不会改变？你坐标都平移了，那个距离会不会改变？当然不会啊，所以这时候 AB 线段是多少 ？AB 线段是不是要先算出来？因为是 AB 线段2倍当做新的单位场，所以你要先算出单位场，对不对？所以 AB 线段是多少？来 ，AB 线段等于多少？是不是用大数减小数，或者是2个坐标相减加绝对值，对不对？大数减小数，所以是-10去减掉-20，所以很明显是不是10？对吧？好，那这时候是10，对不对？距离是10，那可是它的2倍，所以很明显的2倍的 AB 线段是单位场，所以是不是就是20？所以现在单位场是20，可以吗？那之后距离是谁？距离是不是 C 到 A 点？因为我们现在从这个点去看嘛，可以吗？那是算这一段距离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整段距离多少 ？AC 距离是多少 ？AC 距离是0减掉-20，是不是就是20？对吧？好，那 A 点坐标怎么算？我们说距离去除以单位场，是不是答案就出来了？所以很明显，距离是20，对吧？所以20去除以20，是不是等于1？对吧？可是这个你要小心，来，因为 A 点是在 C 点的左边，所以要多个负号，有没有问题？所以最后呢，很明显的 A 的答案是多少 ？A 的坐标是多少？是不是就是-1？坐标虽然是1，可是它是在 C 点的左边，所以是负的。原点的左边是负的，所以答案就是-1。所以这一题的答案呢 ，A 的坐标就是-1，轻轻松松，就是这么简单，可以吗？好，注意哦，好，就是这样。